大家好，我是红酒。今天早上咱们赶回家，来给这个桃树喷施防治蚜虫的药。大家看到咱们叶片了吗？咱们在防治蚜虫的时候，防治的时候，如果蚜虫危害不是很严重，甚至于没有蚜虫，咱们尽量把叶片生长得更大一点，然后再进行防治。谢花这个阶段正是蚜虫爆发期，大家有很多用完药以后还不管用，主要原因是什么？第一点，蚜虫它的繁殖能力特别快；第二点，咱们所用的时机不当；第三点，蚜虫都有抗药性，然后呢，用同一种药物重复使用也是会影响它的效果。所以说，第一点，防治蚜虫的时候不要用同一种药物重复使用；再一个就是，蚜虫防治呢，防要有叶片吸收药液以后才能防治。如果要是你治，只能说是见虫就治，没虫的时候咱们就让叶片长大一点再进行使用这个防治蚜虫的药。如果没有叶片，甚至于说叶片比较小，吸收的药液比较少，是起不到防的作用。不管咱们用什么药，用这个用比冲林、罗虫一酯，或者是别的这种虫的药也是一样，用完以后呢，咱们也考虑一下，到底是药的原因，还是咱们自身选择时间的原因。时间的原因就是叶片不够大，吸收药液不够，根本就防治不了。这个问题非常关键，希望大家呢在使用药液的时候，使用防治蚜虫药的时候，先考虑一下。还有戈壁品种，先开花后长叶。然后谢花后呢，叶片非常小，萼筒里面已经有蚜虫了，咱们先对蚜虫做一下防治。如果3到5天不管用，叶片生长的更大一点，咱们再进行一次防治蚜虫。一般不太好防治的地方，基本上要用2次蚜虫药。如果好防治呢，就是发生率不是很大的情况下，咱们等叶片生长大一点再用。其实今天咱们主要分享的就是防治蚜虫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一个是药不能重复用，第二点就是如果谢花后发现蚜虫，咱们先防治一下蚜虫，过几天叶片生长变大以后咱们再治一次。一次很难治住，任何药物没有叶片的时候它也防治不住蚜虫，因为只能治根本就治不干净，只能说是等叶片大了再防。蚜虫没有叶片是防不住的，并不是见虫就防治，你见虫以后还治不干净呢，所以等叶片大一点咱们一刀切做一下蚜虫防治。这几天的气候风比较大，咱们在喷施药液的时候尽量选择早晨风比较小的时候，或者是说下午，选择全天当中风力比较小的时候来进行喷施药液。喷施药液的时候一定要喷干净，不要遗漏任何地方，水量一定要足。咱们在防治蚜虫的时候要以晚开花品种为主，然后进行用药，不要等那个早开花的谢花了就用药，要以晚开花品种来用药。看这个刚刚谢花，如果发现蚜虫以后，咱们尽量把这个叶子背面重喷施一下，一定要有足够的水量来喷施。咱们在给果树喷施农药的时候，
不要去看别人家也去喷，咱们也去喷。首先咱们先看咱们自己的品种，以个人品种，以咱们自己家种的品种为主，因为早熟、中熟、晚熟它都不一样。不要看着人别人家喷药，咱们也喷药。自己家的园子，咱们呢自己安排，自己做记录。今天还预报大风，天气也没选好。在选择喷施农药的时候，一定要选好天气。第一，没有风，没有雨。首先没有风，没有雨，或者是微风都可以。这大风呼呼的，效果也不是会很好的。